亦適當駁希蘭嘅上訴理由冇事實根據，法院維持原判，辯方亦都係終審裁定。醫生係要你認識得清楚，唔係一二八喎。對唔住，第二個是打，第三個是合法。過去來公認犯罪的，哎呀，露兩邊了。和基底供词与证明其犯罪事实的证人、证言及相关出证物证能够。咱们俩能看到。过去来提起辩护人所提的上诉理由。咁啊系，我唔系就佢眼睛啊白晒。裁定驳回上诉，维持原判。上诉裁定为终审裁定。法院之后喺网上公开二审裁定书，薄熙来提出十一项上诉理据，大部分都系佢一审嘅论证上嘅论点。有人认为一审判决认定罪难，疫情之大严重，不能系量刑，仲重过半途嘅重庆市前公安局局长黄立军系主持颠倒。法院逐点发放，包括话因为黄立军有自首同埋重大立功，可以减轻刑罚。薄熙来嘅四名亲属同埋记者一共100人旁听，而喺开庭期间，法院附近范围高度戒备。